嗨，这里是菜鸟老田。也许有一天，当你走在街上，一闪而过的闪星驱使你，施舍了一位流浪汉，就像电影情节一样，他看你骨骼惊奇，偷偷塞给了你一张光盘，是 GTA 6的偷跑版。但是，怎么和预告片里的不一样 ？Samson 一款极度适合推荐给你兄弟的 GTA 6代餐，他一定会爱死你的。所以兄弟们，你们一定要亲手去试试这个游戏。什么叫只有5分？这都是资本的陷阱，资本太坏了。那我问你，我们玩 GTA 是为了什么？为了体验遵纪守法第二人生，为了在虚拟世界中获得真实的生活模拟。那这个游戏都能做到，真的。我被 bug 撞出车了，我操！你将扮演 Samson， 一名黑帮司机，这是一个大家都很熟悉的职业，负责帮助各个帮派处理点交通运输相关的问题，然后又搞砸了一次行动，不仅锒铛入狱，还欠了黑帮10万美刀。所以现在姐姐得去黑帮当人质，你也得重操旧业，赚钱还债赎人，不然你们姐弟就都得改行去养鱼了。主要负责给鱼当饲料。当然，你的日常工作非常简单，主要是接一些合法的社区服务。毕竟走路如此欢快的人，一定有一颗金子一般的心，不可能踏上违法犯罪的道路。有小年轻不懂事，你就要暂时扮演缺席他们童年的父亲角色，弥补他们一些亲子活动。帮派里有些人最近有点不对劲，你就要跟在他们后面，在暗中负责一下安保工作。尽管他们发现你的时候，多少不是那么开心。而且黑帮司机也是司机的一种，所以偶尔还要兼职驾校教练，在公路上进行1对1或者1对多的驾驶指导。你也要顺应一下潮流，不能总是打打杀杀。接点专车服务，只要给我一个地点和时间，你去干什么和我没关系，我不带枪 I drive。就和我在亡命驾驶里做的事情一模一样，所以我必须承认 Samson 绝对是我玩过最有沉浸感的游戏。真实的世界，真实的路人和更真实的驾驶体验，并且有希望重新定义开放世界车辆驾驶。你知道什么是真实吗？你不知道，真实就是鸽子是一个谎言，其实是神秘力量的监视器；大气层是一个谎言，星球都是有弹性的实心球体，地球是平的，天空是假的。物理定律只能骗骗初中生，我不相信物理就他妈的没有定律，力的作用并不相互，摩擦力也并不存在，惯性是真的。所以我们开车的时候就得更加注意交通规则，不然你的车可能会随时爆炸，并且在天空中画出一道完美的弧线。当然你一定会安然无恙，因为力的作用不是相互的，有些东西在里面它很硬，去解释。这差不多就是整个游戏的开车体验。Bro， 不要以为自己是高斯林 ，Bro 只是永远过不了驾照考试的海绵宝宝。更享受的是开车将占据你非常多的游戏时间。是的，这个虚构的城市虽然充斥着黑帮犯罪，但是这群人开车都很烂。我在这个游戏的第1天刚去完成一单收账任务，准备继续辛劳的工作。我当时不知道可以直接在车上接任务，于是我发誓，我绝对不是故意的。开业第1天，因为傻逼 AI 司机进了黑帮医院，这个真是一个好兆头。刚赚了1000多，转手就快赔光了。我差点以为这10万美刀是欠医院的账单，所以你就能看出来一个好司机有多么紧缺。你很多任务都是到路上撞别人的车，帮黑帮成员逃离警方追捕，或者一个单人现实10连发卡弯。当然我知道我已经说过这个游戏开车手感有多么优秀，不过没关系，我没有驾照，所以我完全不会自卑。我看到了一群很会幻想的人 ，bro 们又幻想自己车辆手感超群，于是让我在一个转弯堪比轮盘赌，随便动一下都会卡在石头上的游戏里去挑战2分钟转几十个弯。你们不如幻想自己游戏已经卖出1000万套更轻松一点。在别的游戏里，我可能还会怀疑一下自己的水平，但是在这个游戏里，我从来不认为是自己的问题。特别是在我玩了另外2种任务以后，在公路上撞毁别人的车，非常的激情，非常热血，也非常的幽默。由于这个游戏非常讲究对现实的模拟，如果你用自己的车头撞别人的车尾，那你就有福了，因为力的作用不是相互的，是随机的。他们的车可能会受伤，也可能不会，你的车可能会先爆炸，他们的车也可能屁事没有，甚至连动都不会动一下。正确且规范的撞车方式是用你的车撞别人的轮胎，或者让他们的车头去撞点什么东西。
很显然，在这种业界顶尖的驾驶手感下，第二种情况肯定是最简单的。不仅因为游戏里转弯一次都会旋转3圈的神奇公路，你们任何人的神之一手无异于对这个城市进行了一次核打击，更因为这群 AI 很显然也没有理解这个游戏诡异的物理法则，所以他们很容易在你没追上他们的时候就把自己撞成残血，或者自己把自己开到河里，这些都算是你的人头。让我再说明白一点，你的高端操作不如人机灵机一动，因为你就算撞对了，都有可能自己先掉一长条血。所以记得完成以后，从你拿的那么1-2千块报酬里拿出个800多去把车修一下。GTA 都没做到的安全驾驶警示，这个游戏做到了。这样下去，很快我们就要贷款上班了。那该怎么办？你可以直接偷别人的车，反正也没人在意，撞一辆偷一辆，车炸再偷一辆。这游戏的警察主打一个人性化之法，只要不在他们面前犯罪，理都不会理你。当然，如果他们理你了，那你就享福了。Come on, don't do this to me now. 而逃离追捕那更是重量级的重量级。一开始非常简单，因为我说过了 AI 都不会开车，直到我接到一个帮抢劫犯逃离警察追捕的任务，我才算真正见识到了人间百态。追我们的警察很尽职尽责，在让你任务彻底失败以前，他们会使出浑身解数对你进行围堵，从直升机到组车钉，应有尽有。有时候我都不知道这群人到底是从哪里刷出来的。当然，你一定想说，那你逃离他们的追捕范围，躲起来不就行了？你真是个小天才。正常游戏一般都有这种设计，但是你真的认为这个游戏正常吗？一开始我一直以为是自己开错了方向，直到我后面被一群帮派分子追捕，才发现这个游戏没有躲避这个选项。哪怕你脱离了他们的追捕范围，哪怕你周围都没有对方的车辆，但是他们的 AI 很明显知道你的位置，就算你把他们彻底甩掉，他们也会直接冲向你躲藏的地方。但最后我还是完成了这单差事，尽管我已经无数次把这个游戏强推独档了。是的，我说了，这个制作组很会幻想，你接单要花行动点和时间，行动点花完1天结束。而如果你的任务失败，有的任务可以让你直接重开，但是有的任务，特别是赚钱多的任务，重开也要花行动点。也就是说，你出错多了就别想赚钱，等着还不上债，和你姐姐一起去喂鱼吧。只有强推重开独档，才能让你避免浪费更多时间。Bro 又在幻想自己做了个正常游戏，车辆手感是一坨的，失败惩罚是必须的。那我是怎么完成的呢？我还是选择躲起来，等待搜查结束。我看到有警车图标靠近，还以为要继续跑路，但突然建筑物模型上出现了几个瞬间被清空的血条，在我看不到的地方，这群警车把自己人全部撞报废了。我就这样成功脱身，真的非常惊险刺激。当然，虽然开车部分已经是一坨无可救药的大粪，但是这不代表其他东西会好多少。特别是只要你长了眼睛的话，这个游戏的战斗也是一坨高级人中黄。拳头和近战武器是你唯一能用的东西。当然你肯定好奇，为什么一个用美元还债，而且还发生在美国虚构城市，过场里都有枪的游戏不能用枪？不是少撸一点吧？我都说了，我不带枪。没有打磨痕迹，已经是对这个游戏的最高赞扬，也是我能想到唯一不吐一个脏字的说法。你有很多动作，轻击、重击、闪避、格挡，还有推搡，1对1勉强凑合玩玩，只是单纯的无聊和莫名的幽默。但是，一旦对方人多起来，那这个游戏就会和他那些同处一个粪坑的同类一样，诞生一些超绝名场面。比如这里，我要修理一下这些不讲公德的小朋友。我看到地上有酒瓶，就打算先偷袭一下，我都还没扔，其他人瞬间把手里的棒球棍全部砸了过来，纪律堪比斯巴达方阵。不知道的还以为这是什么无厘头喜剧，我只是单纯的跟踪一个人，但是看到路边有一群壮汉在密谋着什么东西。一开始我天真的以为和那些潜行游戏一样，你能互动一下，融入环境，让对方发现不了你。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因为这不是什么互动，而是这个游戏随手摆在路边的奇特小支线，但是我不知道。结果 Really? Let you go, asshole.
Christ. 做这个游戏的人真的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吗？还是说 Bro 觉得自己是热血无赖精神续作？哦，希望你还记得这个经典作品《无间道港风 GTA》，神威警官战神附体，人群里杀个七进七出，又在幻想了，又在幻想了。你真的开始一对多，就和那些多人题材教育片里的女主没什么区别。无论闪避反击，又或者格挡，对他们来说都像是兴奋剂，任何的挣扎只会招致更猛烈的进攻。这些在抽动的生物到底还算不算得上人类？我保持怀疑。你的自动锁定一直在问你自己一个问题：我该选择哪一根？哪一根血条？不然呢？逃跑那是更加不存在。你的身体已经变得奇怪起来了，一种无形力量会不断的把你往人群里牵引，这简直是一种恶惰。我后面遇到一个需要跟踪一群帮派分子，从他们手里抢赃款的任务，一开始就是跟踪这群人的车，别被发现。哦，他们自己撞墙了。我已经习以为常，要一直跟踪他们，直到交易开始，不要纠结他们这个诡异的行动模式。在 NPC 里面，这都算是高智商的。很明显，这里我需要一对多，所以我选择从路边捡个扳手，直接过去开打。No， 我的扳手直接穿过了敌人的身体，然后被前面那些允许我攻击的人群殴倒地，独挡重来，一样的开始，一样的撞墙。我知道我不能应付这群敌人，于是我直接偷了一辆车撞了过去，非常有效。很快我又遇到了之前打我的那群壮汉，我同样偷了辆车撞了过去。制作组里面真的还有人类吗？我一开始不确信，我现在确信了，因为就隔了一天，我又接到了一个完全一致的任务。是的，完全一致，同样的开头，同样的跟踪，甚至他们还会在同样的地点继续撞同样的墙，真是一部惊为天人的作品。一下子就看出人生本来就是一个循环的本质，你得多做这种任务才能升级技能，打人更痛，撞人更狠，成为真正的瑞安高斯林。10000点升一级，一个任务差不多也就500、1000点，或者撞路边这种路牌，一个大概那么300点，那可真是一个非常有趣的过程。如果没兴趣，这个游戏还有一个非常有悬念的主线剧情哦，我没通关，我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实在不好意思，因为我现在一天要还3000美刀，而主线任务你不仅需要专门花费行动点，专门空出时间段，还有专门的任务，报酬500刀，真是非常有性价比。但可惜的是，我已经小学毕业了，知道1000刀、2000刀肯定比500刀多，所以我该接着被围殴了。期待他们 AI 出错，让我看到点生还的希望。事实证明，某某前制作人、某某前工作室成员出走打造的作品，有很高概率最后成为一个臭鸡掰。这个神作的制作组创始人是雪崩工作室的前联合创始人，做过《疯狂麦克斯》、《正当防卫》，还有我最后悔预购的《狂怒2》。而 Samson 是他出走以后自己创立的新制作组的作品。2025年开发危机，财务困难，裁了一堆人，砍了一堆内容之后勉强发售。经典预算危机，经典管理问题，经典开头雄心壮志，结尾地鸡毛。没关系，至少我获得了不少乐子，我希望你也获得了不少乐子，但是不要自己去试。最后，我愿意给这个游戏10个 iDrive 作为最终评分。那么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更多内容还在制作中。如果喜欢的话，就点个订阅，让我们下次再见。